人活一世，七情六欲在所难免，很少有人做到心如止水，但不要轻易对谁动心，因为有的人不属于你，有的情只会是孽缘。爱一个人没有错，可惜爱错了人却是大错，何苦将真心倾注于不爱你的人，何必用真心换取伤心，这只会让爱你的人寒心。记住，不动则不伤。每个人的一生都有一些事无法捉摸，你付出再多也感动不了不爱你的人，你能力再强也不会让时光倒流。人生总是失败多于成功，真正打垮你的并不是失败本身，而是你内心的妥协。若是付出总也得不到回报，不如换个方式再来，但千万别误入歧途。失去的再多也不要轻易沦落，因为你总会收获一些什么，只是你忽视了他们的存在。学会看淡得失，懂得珍惜拥有，知足也是一种幸福。当你疲惫不堪时，不如告诉自己停一停，歇息过后你才能充满活力。苍天是公平的，但不会凡事都绝对公正，总有一些事你无能为力，总有一些人你遥不可及。触手可及的幸福请珍惜，望尘莫及的情愫请随缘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